空调电脑板这个最小系统。所谓的这个最小系统呢，就是指能使我们这个 CPU 呢进行工作，在硬件上必须呢满足的这么几个条件。要让我们的 CPU 呢进行工作呢，一般呢要满足在硬件上呢满足3个条件呢就可以了。第一个呢，你必须呢得有相应的这个电源，也就是说呢，必须呢，我们这个 CPU 呢相应的这个引脚呢，你必须呢给它供上相应的这个电压。我们所谓的这个相应的电压呢，根据这个 CPU 的这个种类不同啊，它的电压呢是不同的。有的呢是需要供3.3伏的电，有的呢需要供5伏的电。我们的空调上面呢，绝大部分呢使用的这个 CPU 呢都是5伏的。另外呢，还要有静电电路，就是大家看到那个电脑板上，有的电脑板呢是一个白色的静电，有的呢是一个陶瓷的静电。第3个电路呢，就是它的复位电路。只要满足这3个条件呢，我们这个 CPU 在硬件上呢已经可以进行工作了。至于让它如何干活呢，如何为我们服务呢，我们还要编相应的软件。一会儿呢，我会给大家演示。有人呢把这个 CPU 呢比作是我们人的大脑，也有的同志呢把这个 CPU 呢比作是战争时候的这个司令部。大家看过《亮剑》这部电视连续剧的时候呢，其中有一集呢演的是李云龙，让他从后面突围，这哥们儿呢是个愣头青，非得呢从正面呢去突围。结果呢碰上日本的一个比较能征惯战的这么一个川崎联队，李云龙呢用了1个迫击炮呢把他这个指挥所呢给他炸掉了。于是乎呢就有了网上流行的这么一句话，来哥们儿给他一炮。可以看出啊，这个指挥部啊、指挥所啊，在我们战争时候起到非常大的这个作用。既然有人呢把我们这个 CPU 呢比作战争时候的这个司令部，可见这个 CPU 呢在整个电脑板当中啊，它这个地位呢也不能小视的。其实呢，这个 CPU 呢，所有的这个电脑板上面的硬件呢，都是围绕这哥们儿来工作的，都是服务于这哥们儿的。你比如说，我们控制压缩机这个开启或者说是关闭的话呢，你必须呢 CPU 相应的这个引脚呢输出高电平或者低电平呢，来控制这个交流继电器呢吸合和关闭。你比如说你要采集外部的相应的这个温度的话呢，我们也要用到这个 CPU 呢相应的这个引脚。我们说了那么长时间的这个 CPU， 究竟这个 CPU 的哥们儿啊长得是个什么模样呢？我们找几幅图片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打开马云家的这个淘宝网看一下，在这儿呢输入空调电路板，大家可以看到马云他家的这个淘宝网上卖的这个空调这个配件还是蛮多的。大家在维修当中呢碰到实在修不了的这个电脑板呢，可以呢上他家呢去购买一块。我们搜个海信的吧 ，KF2 杠60 LW斜杠 BP。这个图片呢没有放大的这个功能。这个有，大家看到这个黑块的呢，就是传说当中的这个 CPU。这个 CPU 呢，它是
双列直插式的，也就是说呢，你要固定这个 CPU 呢，必须呢要在我们这个开发板上呢进行钻孔，钻完孔之后呢，把我们这个 CPU 呢进行放进去，焊接好之后呢，就可以固定到我们这个开发板呢。我们通常说呢，这种 CPU 呢叫做直插式的，这种 CPU 呢在以前的这个电脑板上呢用的是比较多。还有一种 CPU 呢，我们用的呢也是比较多，就是这种，大家可以看到，这种 CPU 呢，它不需要钻孔，它直接呢贴到我们这个电脑板上呢就 OK 了。这种 CPU 呢，我们一般呢称它为贴片式的。好了，我们认识了这个 CPU 之后呢，我们看一下呢，如何呢对它进行编程，控制我们这个 CPU， 让它呢给我们干活。其实啊，这个 CPU 呢也给我们这个家用的这个台式电脑呢有很大的这个相似度。你比如说，我们买了一个台式电脑之后呢，你如果说不装系统的话呢，你是什么活也不能干的。你买了电脑，装好系统之后，你如果说要看视频，还得下载相应的这个视频播放器才可以看。我们这个 CPU 呢也是一样的，你买来之后呢，它是一个空白的，它什么活也不能干。我们要让这个 CPU 呢给我们干活，必须呢还要呢对它进行做相应的这个编程，也就是说呢，我们所说的这个写程序。这个单片机的这个编程呢，也不是大家想象中的那么难。其实呢，你有初中学历呢，蛮可以呢学会它的编程。它的编程呢还是比较简单的，它有相应的这个编程软件。它用的呢是 C 语言 ，C 语言学习起来呢还是比较简单的，不像以前我们开发空调的控制系统用的是汇编，那汇编啊，那哥们儿是太难了。我以前呢也讲过这个单片机编程方面的这个课程，大家呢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到百度上搜一下。我以前讲过这个32位的这个单片机的编程，也就是说呢，现在比较流行的这个 STM32，大家可以搜索一下，在百度上还是很多的。这个呢就是关于我的这个视频，在第一页呢。都很多。在这儿呢，还有百度呢，还给我开了这么一个专栏。这些视频呢，都是很多热心的网友呢上传上去的，可能呢不太全，清晰度呢不是很高。大家如果说需要高清的话呢，可以加一下我的微信，我呢把下载地址呢给大家发过去。好了，我们唠的呢，有点远了。我们看一下如何通过编程呢来控制我们这个 CPU， 让我们这个 CPU 呢给我们干活。我们下面呢给大家编一段小程序，让这个大家可以看到这个D5这个 LED 这个发光管呢让它点亮。要编程呢，我们得有相应的这个编程软件。其实呢，这个编程软件呢，一般的这个 CPU 的生产厂家呢会给我们提供。我呢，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呢，我提前呢给大家编好了。我们打开看一下，这是我以前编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编程啊，全是些英文字母。大家可能呢一看这个英文字母啊就害怕了。其实呢，没大家想象的这么复杂。我在这儿呢可以负责任的给大家说，如果说你有初中学历的话，你善于学习的话呢，这编程呢，不成1个月，你都能编出一些简单的程序来。我们每一个程序呢，它都有这么一个幂函数，然后呢，有这么一个大括号，把我们所执行的这些内容呢，裹到我们这个大括号里面。我们这个 CPU 呢，一上电呢，它就会执行大括号里面的第一条语句。我们这个第一条语句它的功能是什么呢？就是控制我们这个 PC 这个端口。所说的这个 PC 这个端口呢，就是指的我们 P0 到 P7 这8个引脚，然后呢把这8个引脚呢设为输出。
何为输出呢？比如说你要控制外围的这个继电器，也就是说控制我们的压缩机啊、风机啊、四通阀呢，这些器件要进行相应的动作的话呢，你必须呢这个 I/O 口呢要设置相应的 I/O 口呢设置为输出模式。如果说你要检测我们这个端口上面接的这个，比如说这儿吧，端口上面接的这么一个按键，它是按下了还是没按下呢？这样的话呢，我们要把相应的这个 CPU 的引脚呢设置为输入模式。也就是说，我们平时修空调的时候呢，可以看到我们空调上面呢有这么一个应急按钮，这个应急按钮对应的这个 CPU 的引脚呢，你在编程的时候呢，必须呢设置这个引脚呢为输入。怎么设置输入？我们这儿呢不给大家讲，这是编程方面的知识，大家呢没有必要去掌握它。我们作为一个维修人员呢，维修师傅来说呢，没有必要呢去掌握这些，大家顺便呢听几耳朵就行了。这呢，我主要呢是为大家讲这个 CPU 呢是如何通过编程来控制它的，不得呢不给大家多啰嗦两句。另外呢，这个 I/O 口呢，我们编程啊通常说这个 CPU 这个引脚呢为 I/O 口，这个引脚呢还有的时候呢，它会作为这个复用引脚来用，也就是说它里边呢会接一些功能模块，然后呢通过相应的这个外围电路呢来检测相应的东西。比如说我们这个空调电脑板上面的这个温度检测电路呢，就是对应的这个 I/O 口呢就是复用功能输入。好了，我们言归正传吧。这一句话呢，就是设置我们这个 PC 这个端口呢为输出，然后呢让它输出高电平。这个地方呢，为什么要让它输出高电平的话呢？如果说这个地方呢，你要接的是压缩机的这个继电器的控制线圈的话呢，你一上电，因为我们的程序呢一上电就是这样走，它是第一句话、第二句话就这样从上往下走的。你如果说不让它输出高电平的话呢，这样的话呢，它是低电平的话呢，这个线圈呢就有电流通过，有电流通过之后呢，我们这个继电器呢就会吸合，这样的话呢就会导致什么现象发生呢？就是说我们一上电呢，我们这个压缩机呢它就工作了，这是不行的。所以说呢，我们要让它为高电平，然后呢就是点亮我们这个小灯，把这个小灯呢进行点亮，让它呢输出一个低电平。我们所说的这个高低电平呢，如果说你是5伏的这个单片机的话呢，它的高电平呢就是5伏左右。你用万用表呢去量，这个红表笔呢，我是说的这个数字万表，这个红表笔呢接这儿，那个黑表笔呢接 D， 接 D 大家都会找 D 吧 ？D 呢一般呢就是指那个电解电容它的负极。然后呢，让它输出一个低电平之后呢，这个小灯呢就点亮了。我们呢把其他的这个程序呢都给它注释掉，不让它呢进行工作。我们看一下，我们通过编程能不能控制我们这个小灯进行点亮。好了，我们这个程序呢编译完了，然后呢把它呢烧到我们这个单片机当中去，也比较简单。然后呢我们仿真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小灯呢进行点亮了。我们呢让它呢过5秒钟呢再进行熄灭，延时个5秒钟，然后呢再进行熄灭。我们呢再编一下，然后呢再把它下载到我们这个单片机当中去。大家可以看到它点亮了，过5秒钟，下面这个时间到了，它熄灭了。是不是这个单片机呢挺听话？也就是说我们这个 CPU 呢挺听我们的话呢，我们让它干什么它就干什么。你比如说我们让这个小灯进行点亮，它就点亮；让它呢熄灭呢，它就熄灭。其实呢，我们这个 CPU 这个工作原理呢
是比较复杂的，我们没有必要呢去研究它。我们呢只要对它编程控制相应的这个引脚呢，该输出高电平的时候呢，你让它输出高电平；该输出低电平的时候呢，你让它输出低电平，这就 OK 了。其余的东西呢，我们没有呢必要呢去研究它。作为我们这个维修人员呢，你对这个编程呢也没有必要去了解。我们呢，维修的时候呢，它这个 CPU 里边呢有了固定的程序，我们没有必要呢去再学编程了。如果说你有兴趣想提高你这个的能力的话呢，你呢也可以呢去学一下这个编程的这个知识。其实呢，编程呢并不难。好了，这个话题呢扯得有点长了。下面呢，我给大家呢举一个例子。你比如说，我们把这个空调这个模式呢设置为制冷模式，看一下我们这个单面机呢是如何工作的。假如说我们这个 L 口啊，这个引脚呢外边接了一个温度的检测电路，温度的检测电路的工作原理呢，我会呢在后面的课程当中呢给大家介绍。它采集到外边这个热敏电阻，我们所说的热敏电阻就指的盘管、温度传感器这一类的这个电阻，采得它的值之后呢，经过内部呢进行相应的转换，转换成实际的温度之后呢，和我们设定的这个温度呢进行相比较。如果说你外界的温度呢比较高，假如说我们的外界的温度呢已经达到38度，我们设定的温度呢是26度，这样的话呢，我们控制相应的这个引脚呢输出个低电平，然后呢控制压缩机工作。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呢接的是压缩机交流接触器，它这个线圈的话呢，它输出一个低电平，然后呢电流呢从这儿流过，这样的话呢，压缩机的这个继电器呢就会吸合，控制我们这个压缩机呢就给我们干活。当我们这个室内温度呢达到我们这个设定温度之后呢，我们这个 L 口呢输出一个高电平，这样的话呢它是高电平，这边也是高电平，我们这个压缩机的这个继电器啊，它这个线圈这一部分呢，它就没有电流流过了，没有电流流过的话呢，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压缩机呢就停止工作了。其实呢，我们整个电脑板的核心就是这么一块 CPU， 通过我们相应的编程来控制我们这个 CPU 呢给我们干活。它这个相应的这个引脚呢，什么时候输出高电平，什么时候低电平，这都是呢由我们的编程人员呢来控制的。当然呢，我们的编程人员要遵循一定的规律。你比如说你到了这个设定温度，你肯定呢要把我们这个压缩机啊、风机啊什么叫它停下来。高于我们的设定温度，我是说这种模式，你得叫相应的这个引脚呢输出相应的电平来控制我们相应的这个空调的这个部件呢给我们工作，比如说压缩机啊、风机啊、自动阀啊什么的等等等等。大家对这个空调这个 CPU 啊，它的工作呢，大致上呢就了解这么多就行了。至于的很深的这个原理呢，大家呢也没有必要呢去研究它。其实呢，我们这个 CPU 呢，给我们的台式电脑呢有很大的这个相似之处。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台式电脑呢，一般呢是由大家组装过这个台式机呢都知道，一般呢是由这个 CPU 啊，还有这个内存啊、硬盘啊，等等呢的一系列的这个电路组成。我们这个空调上面这个 CPU 呢，也是由这几大部件组成的，它只不过呢把它集成到一个片子里边了，把这些内存啊、这些硬盘啊等等啊一些东西呢，集成到这个一个片子里边去了。好了，我以上呢给大家讲的呢是这个如何通过编程的方式呢来控制我们这个 CPU 呢进行工作。这节课呢就给大家呢介绍到这里吧。好，我们下节课再见吧。